轻声细碎，想张开嘴呼唤谁？内心已被踏入汤灰，说的谎是第几宗罪？凝结下坠，说这话太过尖锐。是你制造的世界里，哪有谁更卑微？自以为占据了躯壳，就犹如云结尾。趁着灵魂卷在沉睡，不留防备，别后退，大胆的摘去花蕊，直到月色空灰。变得陌生的自己，停留在过去的记忆，拼命从幻觉中逃离，眼前却更一乱神秘。想放弃索性罢了，至少说沦陷吧，沉溺在刹那。是你制造的世界里，哪有谁更卑微？自以为占据了躯壳，就犹如人结尾。趁着灵魂卷在沉睡，不留防备，别后退，大胆的摘去花蕊，直到月色空灰。还在梦中祈求，想让谁来解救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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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耶！全靠在想挽留，现实太过荒谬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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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梦想汗水坚持2026 SNH48 Group 年度青春盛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S2 的蒋夏雨。我的青春宣言是：风雨挡不住前行，下雨浇不灭热情，阴天晴天不如下雨天。我需要更多的舞台，就在现在。初心不改，热血再燃。8月8日，让我们一起向心前行。